请坐。还没有自我介绍，西元。名片上写的很清楚了。你不是要跟我谈贷款的事吗？孟先生，到5月心急，我们总可以叙叙旧，互相熟悉一下对方。我跟你有什么旧可叙的？你在船上不要杀我吗？追得我满处跑。哎，你现在做了日本公使，就不能明目张胆的杀我了吧？各位记住吧，那个时候我还不是日本公使，只是一名小职员。哦，我大学是学银行管理的，不是学暗杀的。这个对你们来说不用学，不用学。我一个人没有杀，我是一个很笨的杀手，不像孟先生一出手就干掉了清水公使。孟先生也不用太担心，清水并不是个受欢迎的人，他在上海的几年毫无建树，帝国对他的做法缺乏兴趣。清水这种家伙除了傲慢自大，什么都不会。谢谢你为大日本帝国出击了一个无能之辈。他罪有应得，是天杀的他。我只是很好奇，你真的敢来？也许你今天的运气没有那么好。不就是为了谈生意吗？你绕这么大圈子干什么呀？谈咱就坐下来谈，是不是？不想谈我拔腿就走。なんだ？来ていないと言っとけ。何？分かった。回せ。英子介公使找你的。喂。没有，我跟石原先生谈生意呢。没有问题啊。啊，日本三菱行对你的项目很感兴趣。如果只是要求贷款的话，为什么不考虑一下亚洲的银行？可以呀。来，给岳父大人磕头。谁是你岳父大人啊？在家怎么教你的？泰山大人恩重如山，张小姐义薄云天，委身下嫁。晚生我羞愧难当，晚生我无地自容，晚生我没有叫你出来干什么啊？回自己房间里去。爹，这是做戏呢。他都这样了，那我也得做个签啊。相公请起，娘子免礼。你们可真够无聊的。搞什么搞啊？怎么从上海回来以后成小蛮子一样了你啊？瞧你干那些烂事儿，大小姐根本就不愿意原谅你。说，泰山大人恩重如山，张小姐义薄云天，委身下嫁。好了好了，还是人家大小姐大人大量，几句话就原谅你了。以后你要对大小姐结草衔环，才能报了人家的大恩大德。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。就是这么回事儿。亲家公，这件事儿就算过去了，咱们还商量商量孩子们的婚期吧。好啊。我看来皇帝
这个月的17日子好，你们家门朝东，大小姐是亥时出门，脚踏莲花，往南绕一圈，南边是前位，再往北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我们家正北，那可是财神位啊！好，我还听孙神仙说，你新娘子没事吧？属猪，亥时出门，未时入门，没事，那是绝佳的风水呀！你还会去上海读书吗？小命都丢了一条，还上什么上海？你还想让大小姐为了你再挨一枪？说。晚生准备闭门不出，静思己过，诗书耕读。好了，我觉得他生病了，应该去看大夫。你插什么话？没看见我们在商量事情吗？从上海回来以后一点家当都没有，回自己房间里去，再商量你的婚事，你都不知道回避一下，厚脸皮，回去。我。哎，你看，木华这孩子现在大变样了吧？今天看上去，感觉倒是忠厚守礼，不过，我觉得他脸色倒是有些问题啊。在牢里待久了，受了些惊吓，养养就好。我请孙神医看过了，孙神医说，亏点元气，不碍事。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万一石原不是那么好对付的，那怎么办？日本人天天算计孟家，正愁抓不住把柄，现在你自己送上门了。石原跟我是旧相识，旧相识？回国我在船上被他追得满船跑。三菱银行的，你看看。今天早上我的疏忽，以后我会很小心，我不会让孟先生离开我的视线。老三啊，以后这种任性的事情就不要再发生了啊！说正题吧。没什么正题可说，日本人的生意做不得，他们谋划这个兵工厂已经不是一两天的事了，他们是看准我们孟家拿不下这个难关，所以他们觉得有机会，这就是饮鸩止渴。总得想办法吧。孟家的朋友可以给我买外债，但绝不会给我贷1分钱的。阿麦尊先生怎么说？贷款不可能，买外宅嘛。可以的。你别笑啊！哎，而且我觉得这事可以往下谈谈的。老三啊，你太性急了，会中人计的。好，九公马上给我买外宅，买，马上买。商定银行愿意100%期的利息给孟西军工企业提供贷款，作为利本公司对本国的商业事务也负有推广责任。孟先生，可以考虑一下。你们都对孟家的军工厂感兴趣，
是不是都想到，一旦中日战争爆发了，正好用孟家的军工厂给你们日本制造武器？如果真是这样，我宁可把这厂子炸了。现在日本人已经制造出了世界上最好的武器，每年的钢铁产量，西北与中国有60多个工厂集体合作，倾注了全日本国力。仅凭你一个小小的还没有成气候的孟家军火厂，也敢说能为日本国做武器？给孟家贷款需要我抵押什么？孟先生，希望是什么？除了军工厂，什么都可以谈。我听说你有一支远洋船队，怎么样？很公平吧？没错，我是有一支远洋航队。可是，远洋航队的股份孟家只有一半啊。有一半股份在江湖官员手里，我听说了。我也听说孟先生可以做主。既然我们打算合作，都需要诚意。你看这件衣服，这款式，花，这是我找的几个手工最好的师傅连夜赶出来的。你看看这个针脚，每个都是藏在里头的。你再看看这些花，这些边儿，宽窄都是一样的。您看看有不合适的，我让他们改。就这珍珠呀，可是我一个一个挑的，一模一样大小，很难得的。我挺满意的。太太，听说李家孩子呀吃上烟了，真是个败家子。我要是你呀，这门亲事退了算了，难不成要嫁给一个大烟鬼呀？就是永久金山银山，他也靠不住。身体好的吃过卖过，身体不好没2年一蹬腿完了，这不是把小姐往火坑里推吗？抽大烟确实不好，但这事我知道。你说那孩子闹什么革命党？哎呀，他爹也没有办法，才想出这个主意来，想用大烟嘛把孩子拿住，以后再慢慢记。这记得了记不了，咱先不讲。难道小姐就这样懵头懵脑的嫁过去？我跟老爷说了，老爷一句话就把我给毁了。他说，有什么女人可以自己做主张嫁一个家里？命苦就由她去吧。我就是要自己说了算，我根本就不是命苦的人，都是被你们害的。你胡说什么呢？怎么一点规矩也没有？什么叫规矩啊？命苦就是规矩啊！吃的不死不活也就是规矩啊！在同等条件的情况下，作为30银行贷款的主要商户，优先选择30重工的生产流程，对新式武器的研发，有义务告知银行股东阶层了解。请等一等，这我不太明白。选购器材方面优先考虑30的产品，我同意，我了解。在发展新武器的时候，要预先通告，这岂不是强人所难吗？这笔巨额的贷款，在某种程度上来说，是为30银行与贵方的合作经营。等等，需要说明的是，这不是合作经营。合作经营的事儿，合同里根本没有谈到，怎么突然冒出来合作经营呢？そちらの資産にも問題があると伝えてくれ。わかりました。合作经营是因为贵方的抵押资产不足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贵方的产业存在着很大的风险。什么风险？どんな問題ですか？資金はこちらが持つ。一旦出现亏损，银行为了对自己的贷款负责，必须采取必要的有力的商业手段和商业措施。照你们的意思，如果我经营亏损了，你们30银行就可以直接没收我的军工厂，是不是？那还不直接改成30银行军工厂？呼べばいいんじゃないかと。各位，今天的会议暂时到此为止，谢谢各位的参与。
孟家为了答谢各位，今天晚上在和平饭店设宴，招待各位。和平旅館で欢迎各位光临。在商言商，日本人是对的。哼，抵押金额不足。抵押金额足了，我还贷什么款啊？陈先生陪着苏佩小姐来了好久了，你很应该陪他们吃顿饭。日本人，我来对付。合作经营，还想合作经营？不可能！主公，你什么意思？觉得是一回事，这件事应该怎么做是另外一回事。我一直不赞成跟他们谈，这是我的意思。你一定要谈的话，我还是会支持你的，这是做军师的规矩。有一件事你要考虑清楚，你要好好的想一想。像你爹这种有骨气、有能力的人，为什么要靠开一个大烟馆去赚钱？为什么？开车。最近啊，外边有人说你卖毒，到我那儿的朋友呢也有这么说，气得苏菲也是天天跟人吵。我说呀，说总得由别人去说，张嘴是干什么的？在上海啊，做大烟生意最挣钱，是吧，陈先生？你才明白呀！哎，爷你好好吃饭。啊，对，吃饭。其实啊，我也是当笑话讲的。说到笑话呀。最近上海有个奇事，不知道你听没听说呀？有个造假药的厂子，起了个外国人名，就说是那外国人的专利。后来啊，还真来了个洋瘪三，说那就是我父亲的名字，他要为他父亲争取权利。你说这编故事编出鬼来了吧？但是那老板啊还真精，他吧真把这洋瘪三啊带到照相馆去照相，让他做广告，还给他100钱。你说这愣把他变真的了。就是那个什么造血丸啊，不是补脑丸。我也听说了，居然他们的生意还做得挺好的，还请了什么洋人乐队来给他们打广告呢。要是生意都做那么简单就好了，让他去跟那日本人谈，省得我们家老三啊整天愁眉苦脸的。是。哎呀，也不是愁眉苦脸，他是根本不会做生意。爹。这我得吃那个补脑丸。对，二爷，给我多买点。吃脑。本来嘛，不管什么银行，咱总得按规矩来办。没有银行抵押贷款，咱们都是说不过去的吧？其实啊，孟家也不是没有东西可贷，不是还有远洋航队吗？我就不明白，你干嘛非要把它交到政府手里管？那是老爷子生前的股份。是吗？他把老爷子生前开的大烟馆都关了，现在再谈起什么老爷子，我看大可不必呀。这日本人的事儿啊，我看就靠不住。老爷子生前说过，中日难免一战，只是时间还没到。日本人要能帮着我们造武器，他要从西面去。好了，不在饭桌上说这些了。是。我头都大了，说点高兴的。等老爷子忌日一过呀，就把文露的婚事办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是一家人。你呀，凡事都给他出点主意。哎呦，他能听我的？你说的对，我肯定听，陈先生。来，我敬你。
你说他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跟他娘一样，疯了，真疯了！在这待半年，谁都得疯。真不是人待在这儿，连个事儿都没有。他也有今天呢。想当初把咱们欺负的见了他直哆嗦，现在呢？啊！榔头哥，把枪放下，别激动，别激动。哎，榔头哥，榔头哥，榔头哥，这不是闹着玩，把枪放下。哎，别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疯子！日本人包藏祸心，我想老三是看明白的。我担心的是，他操之过急，凡事欲速不达。我同意你的观点，也觉得日本人不会那么简单。今天在饭桌上说到跟苏佩的婚事，他又不搭腔。陈先生怂恿他要把远洋航队押出去，老三好像很动心。陈先生的算盘早就打好了，他跟日本人有什么两样？远洋航队的股权在他手上，另一半让马奎监管，是为了防备他跟日本人勾结。兆头不好。我总认为，如果老三跟苏佩的婚事能早点办了，这姓陈的不至于这么赶尽杀绝。可老三的心思不在苏佩身上，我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这一年刚开始，倒好像要过到头了。借钱的人就是遭人讨厌呀！我这几天跑银行，嗓子快说出血来了。上海滩传的满城风雨，说你到处借钱。哎，我这儿可是穷哑了呢。哎，不是30银行愿意给你贷款吗？自己国家银行不肯贷，理由是进口武器是宋家的买卖，自然不敢得罪啊。别的国家肯贷，条件是只能做鸦片、赌场、彩票生意，都他妈跟商量好似的。他们想让我们进口武器啊。说吧，需要我怎么帮你？我想拿回孟家远洋公司的另一半的股份，去做抵押。抵押金额不足，日本银行当然可以提出合作经营。这是我最不愿意看到的。我可以多赔几艘船，但兵工厂绝不允许外人插手，绝不允许。另外，我想去政府那儿争取些订单，工厂有个前景，贷款就更方便些。订单的事情我可以帮你处理。中国人不缺打仗，日本人在华北频频挑衅，我看动手是早晚的事情。各地的军队对武器的需求量很大，又不像中央军队那么有钱，大概我还是有点办法的。至于远洋航队，你要慎重考虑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我就是把孟家所有的家当抵出去，这款子还是贷不下来。我都想过。我觉得还是太冒险了。远洋航队的另外一半股权在陈先生手里，他跟日本人的关系太密切了。
有我在这儿，他们还不敢用这支航队做违法的事情。但是，一旦要抵押出去，出现任何后果，就无法控制了。这只不过是股份抵押，远洋公司怎么经营，政府还是有一定的监管权利的。这事儿就这么定了，我一定要试一试。有一点你放心，如果失败，我一定亲手炸这个兵工厂。我的警告都说完了，你如果还坚持，就把它拿走。你把这个世界想得太简单了，不是非要有抵押才能贷款，也不是非要远洋航队才能做抵押。这个世界，不是一把钥匙只能开一把锁的。好，谢谢。不告诉一声，自己就到马奎那儿把东西拿回来了。你真的相信三菱银行的许诺吗？你真的相信日本人要给你钱制造子弹打死自己的士兵吗？你错了。原来我是跟一个蠢人在做事。九公，不要把自己踢坏了。不，你让九公把肚子里话说出来。哎，说。我送你4个字：与虎谋皮。这4个字说过了啊。我再说，说到你记住为止。九公，这事我没跟你打招呼，不代表我不信任。我不在乎你信任不信任我，信任你，信任不信任是一回事，能不能这样做是另外一件事。我觉得可以呀，我觉得可以做呀。二姐，老三，你不要跟九公嬉皮笑脸的。九公，你告诉他，这支远洋航队是你爹资助国民革命，国民政府特许他经营的。早期我们做过军械、药品、瓷器、大黄，全家根本养活不起。后来我们把它拿出来，报给陈先生，陈先生开始就固定的、长期的做鸦片生意。孟家提供政治保护，租界卖面子，国民党不敢来查。对，我们分了不少红，但是鸦片的利润不是我们独得的。政府里的几个大佬都是有份的，这个钱，宋夫人也是有份的。哟，这事儿还通天呢？是通天的。你停了鸦片的生意啊还不要紧，你把远洋航队抵押给日本人，你知道后果吗？日本人控制了上海的鸦片输入，全上海滩的每一个家族都会起来反对。太简单了，主子换了。我也很简单，我就要军工厂的贷款，而且兵工厂根本没有贷款，日本人答应没有人会给你贷款。这个危机都几10年了，不要做那个梦了，一切都恢复原样。武器的进口是宋家的禁区，他们有钱可拿，他们要控制军队，你斗得过他们吗？爹都争不到。爹是没机会去争，所以遗憾的走了。我不想带着遗憾去地底下见爹。现在有机会了，有贷款摆在你面前，为什么不去拿呢？先拿到这个贷款，这个事情就往前进一步了，下边是等不来的。你这样做，就是撬起孟家的根基。孟家还有根基吗？孟家还有根基吗？腐朽腐烂的根基，那不是撬，而是铲除。谁当我铲神？我刚回国的时候听了，觉得软绵绵的，不给劲儿。现在听，还挺有味道的。等孟先生有了闲工夫，我去找几个姐妹来，一人说一段情书给孟先生听。好啊。待会儿他们唱完了，是不是得打赏啊？那是自然的。给多少合适？这个随意给吧，来的客，阔气的给他5块钱呢。
那太少了。哎呀，没带钱呢，快拿支笔来。上他们。孟先生，去孟家领钱。谢谢孟大爷。嗨，瞧见了吧？没给赏之前叫孟先生，给了赏改成孟大爷了，还是钱起作用。那一会儿我伺候完您，是不是也要举着扇子到孟府里打赏啊？好啊，你管他们多要，就说我成天赖在你这不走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说话可得算话。今天天亮之前走了，你就不是男人。我可是把所有客人都推了，一心一意只为陪你呢。真会说话。那你帮我个忙怎么样？什么忙啊？你帮我把这个人请来。你要是办成了，要什么我给。那我现在就派人去。那我要你这个人，你给吗？搬进来，阿婆，哎，让路轻一点。好嘞，好嘞，轻点，轻点，麻利点，麻利点。阿婆，哎，看看，小姐呢？啊，小姐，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麻利点，麻利点。小姐到哪去了？啊，太太，小姐到镇上买报纸去了。哎，快点，快搬，办理办，办理办。啊，闺女啊，你到店里去转一转，看看有什么好的珠宝首饰，喜欢就把它买下来。你陪小姐去吧。是。看看你周围的桌子吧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还不都是为了你那个乖女婿？他还不是我女婿呢。你们想找他的麻烦，约我出来干什么呀？听说他要搞他们家的军火厂，要把远洋航队抵押出去，这事儿你可不能由得他。那是他自己的家产，不知道呀。你们可以去问他呀。咱们唱戏的，不瞒敲锣的，你心里怎么想，我们都知道。现在的问题是，你到底想怎么做？上海滩都指望着远洋航队运鸦片，他是不做鸦片生意，可也不能断了大伙儿的财路。你们各走各的道。我知道你跟日本人走得近，这里边到底想有什么样的变化？日本人是不是要把远洋航队拿过去，控制整个上海的鸦片？你提前说一句，大伙儿提前心里有数。放心吧，鸦片生意你们照做。毕竟远洋航队是抵押给日本人，不是卖给他们。
我还是做得了主的。这小子也不是一块成才的料，我们是不是该换个人？换谁？到底跟不跟我们一起干？你们想怎么干？你说清楚了，我再说。其实我们都错了。我第一次见着孟家这个少年时，以为他就是一个白痴，一个傻蛋，顶着孟家这点祖业替我们赚点钱。结果呢，我们反而落他手里。榔头迫不及待地跳出来造了一回火，人家轻描淡写的就化解了。浮出水面几个帮他的人，已经是上海滩惹不起的人物。没浮出来的有多少？不知道。我们打算扶持榔头，组建他自己的家族，先让他经营一部分孟家的事业，我们只是在背后做支持。孟家在上海经营这么多年，要是正面跟他们作战，到底有多大的赢面不知道。所以我们决定搅他个七荤八素，慢慢的把他的势力夺过来。你干不干？我也在找他，他没在这儿吗？会不会是约了陈先生谈远洋航队的事情啊？不会啊，我爹他没有跟我说过，他只说他今天要去见朋友。可能马场赌马呢。啊，是。我见到他就说你找的啊。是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这你一个咱，这你一个他，他里比于咱，咱里比于他。这些词儿比那些虚情假意的词儿要好。孟少爷喜欢听的倒是些老腔调，现在人说不吉利，现在都不唱了呢。我就喜欢这些老腔调。谁会对榔头有兴趣呢？把他偷出来干什么呢？难道老大有什么主意？不会吧？九公，你多想想。这两天啊，找一个借口，就说是文璐的订婚宴吧，把他们都请来。我要亲自问一问，要给文璐多加一些保护。既然有人捧榔头出来唱大戏，那我得静候。榔头，好久不见了。有话就讲，有屁快放。把你从一个孤岛上救出来，怎么连句感谢的话都没有？感谢什么？把我双手双脚都捆起来，拽到这个屋子里。你一个人在那孤岛上，大概跟死了差不多。不过现在，我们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。现在有什么机会？姚红回来了，孟文璐该拿的都拿到手了。如果你能想办法把孟家搞
搞垮。孟家的利益分你一半。孟先生的心机倒好，可惜这一带我没来过。知道了，对不起。好，石原先生，欢迎，坐。我们俩见面不容易，就怕生事，所以无奈只能选择这样的地方。这里，我是有几个问题想请教你。请讲。我很奇怪，你们日本人是最不愿意看到我们制造武器。不，嗨，东北918是你们搞的吧？黄浦江上的军舰是你们开进来的吧？这还不说明问题啊？那是为了保护租界安全。你少来这套！我们不需要你保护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你要我的远洋航队干什么？我只是个中介人而已。我介绍三菱行做一笔交易，孟先生觉得有利，自然会去做，何必多问？你要这么讲，我们就没必要谈下去了。你得给我底牌，我心里得有数，这样我们才能共赢。我有不说的权利。你没有，你已经卷进来了。我知道你们做生意都是政府支持的，三菱财团不是一个民间机构，啊？哼，孟先生很固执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对上海的鸦片交易很感兴趣。我对鸦片不感兴趣。孟家最大的财富就是自己有政府特许的远洋船队。我们听说孟家是上海鸦片的源头，利润非常丰富。我们也愿意在这个生意里插上一脚。这个解释你满意了吗？谁告诉你孟家是鸦片的源头？谁告诉你的？孟先生这样说就太没有诚意了。上海滩的银行为什么不愿给你贷款？上海那袭击艘船日夜不停的往这儿用鸦片，经商沿海的运进来，还要搞什么协助？这不是太可笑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孟家是靠机械制造起家的。我知道，你不知道。孟家不是江湖上的黑帮，是孟家有一些烟馆，可是都被我逐一关闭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，你的那些三菱银行的朋友啊，消息不灵通，根本就没有调查过，在这以讹传讹。我和你打赌。打什么赌？今天晚上9点，松江的9号码头到一批货，是孟家的货船香油号，注册号码1105。这是我过去的大烟馆给我的条子，不信你自己去看看。我们认为通过贷款的方式参与上海的烟土走私有很大的利益。至于中日要有战争，你我都说了不算。就算你造出世界上最好的武器，又怎么能比得上我们大日本帝国100年来的励精图治？这点自信都没有，岂不是太小气了？日本陆中部预言灭亡中国只需要5天，因为你们太沉迷鸦片了。说起来要感谢你。过去养过一批刚回来的穷兄弟，替我在外面干点脏活，我要把他们重新招揽起来。你一个人根本就信不过。另外，红帮里边给我一个地位，我要建立我自己的家族。囊头啊，你开的价也太狠了吧！鬼鬼祟
碎碎的杀人，不会。那这事儿，我得跟他们讨论讨论。哎，把手脚都给挤开了，怕我跑回孟家去？应该要枪，要钱，不好说。要进红帮，还要组建自己的家族，这可没那么容易。年轻人太贪心了。要我出来对抗孟家，一点江湖地位都不给，太小气了。你怎么来这种地方？我找你找的好苦啊！你不用看他们，我找你自然有别的办法。我问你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看个朋友。什么朋友？你要是进去，我就娶里面的人。好了，还没过门就摆上少奶奶的样子，怪吓人的。我昨天晚上是喝多了，就睡过去了。我听见我爹跟其他人商量，说是要对付你。开车。你会适应的。男人嘛，偶尔出去吃花酒，我孟先生是可以理解的。榔头不见了。我会派九公出去走走，明天再请些老朋友回来吃顿饭。肯定是有人觉得你太麻烦了，找出家里的叛徒来露露身手。你还是得小心哈，今天就不要出去了。没事吧？你这人都安排好了，大姐知道吗？大姐怎么会知道？你告诉她，她可以高兴一点。你这么说倒提醒我了。你们多派几个人，把大姐的院子围起来啊，别让人惊扰她。是。有那么好笑吗？你说那个榔头不在的时候，你封大姐的院子，现在轮到大姐封你的院子。孟家遭了什么诅咒？自己人跟自己人过不去。我就不知道，你说这是真话假话呀？你真不明白啊？这刀没有砍到你的脖子上，你就能装仁慈是不是？哎。现在有人要砍我，那个苏菲小姐偷听到，她父亲准备要对付我。这倒新鲜。不新鲜，她喜欢我。哎，想当初你跟九公俩哭着喊着保这个陈先生，想留着他对付我是不是？我是这个家最多余的人是不是？行，我多余，我睡觉去了，麻烦别叫我啊。大姐，能不能给我院里也多派几个人手？你知道害怕了？怎么不怕呀？我怕。怕就好。我听你的。
千万不能开火，记住，这事儿要保密，不能让舅公和二姐知道。做好了，这个月我给你们开双份的工钱。走。去看个究竟，走。干什么呢？你干啥？有人私运烟土，那边有人私运烟土的，那边排到那边去。这是你们孟府的码头，你们该怎么解释？是啊，怎么解释？怎么解释啊，孟先生？为什么呀，孟先生？孟先生，孟先生，有这样的地方，孟先生，他是这样的地方，孟先生，孟先生，孟先生，孟家为什么要走私鸦片呀？孟先生，孟先生，回答我们的问题吧。号外，快来看呐！孟山少爷参加走私鸦片活动，揭开满府荣华富贵真面目。来，拿份报纸。取保在押犯人孟文禄。孟爷，签字就可以走了。狼都出来了，自己小心点。哎，受伤的几位兄弟，你帮着照顾一下。放心吧。而且说，看到你一句话不说，让你看了这个报纸，回去商量。先吃点东西吧。吃如下。坐坐坐坐。齐老板今天晚上在天禅大剧院唱他的拿手好戏《追韩信》，你们听过吗？今天晚上我去捧场。这故事是说呀，刘邦让项羽赶的躲在汉中一个小地方图谋发展，因为君臣一心，最后得了天下。当时的处境跟我们现在的危机差不多。你们两个愣在这里，行吗？再商量一下怎么对付吧，你们说呢？有些事情得先说清楚。九公，孟先生，你有什么问题你就问。我跟二姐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啊。今天要是有半句谎话，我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好。
孟家一直还在做鸦片生意，是不是？是。你们嘴上说支持我失业救国，跟着我跑贷款，其实心里早就清楚这事儿做不成，哄着我玩儿，是不是？是。孟家跟陈家现在的关系，包括我的联姻，就是为了进一步加强鸦片生意的合作，是不是？是。老孟先生病倒以后，孟家的军工厂废弃，他并不知道实情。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是还是不是？是还是不是？是。这些事为什么没人告诉我？你根本就不懂这个社会是怎么回事。这家到底谁说了算？你为什么一直瞒着我？你从来把我的话就当耳边风，什么时候认真听我说过一句话？自以为是，你以为坐了轮船出去转了一圈，就比所有的人都懂得多？失业救国，这个国家根本就不想救自己。国家现在这个样子，是祖宗上积的德造的孽，将来什么样子，是我们造什么孽积什么德。你积德了。现在啊，上海滩所有的家族都要向我们开战，给你的船票、飞机票都买好了，你快走吧，趁还活得下来。我现在是孟先生，我还真不愿意走了。孟先生，你凭什么？你凭什么做孟先生？我一直都在做。你看看你做了什么了？我们每个人都为这个家庭做出了很多牺牲。我跟你说我自己，你看看九公，这辈子没有结过婚生过孩子，看看大姐、榔头他们的下场，这是牺牲，你懂吗？你凭什么就你自己一个人可以这样胡来啊，这样任性啊？我选错你了。你选错了。老孟先生指认我为孟先生的，你是想做这个孟先生吧？来不及了，他临死之前为什么不在床边要求啊？孟家的矛盾，上海滩的人全都知道，石原最清楚。你被他利用了，他介绍30银行给你贷款，把记者带到码头，我看是小日本跟其他家族合谋。要不是他这么清楚我们，他不会知道你在乎什么，你不在乎什么，他使不出这么一个高招。政府下不了台了，他可以利用最低的价钱，通过拍卖的途径抢掉我们的船，控制这上海鸦片的走私。本来这是孟家和陈家共赢的，现在既然日本人想加入，好，我们让他赢一步，我们跟他合作，这样就很容易把陈家摆脱了。这样有什么不好呢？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还做鸦片生意，还跟日本人合作？有你这样说话的吗？你想出一个办法来？我告诉你，不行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夸架仗的队伍要从河那头一直到家呢，要足足走上1个上午。单说那锡器的陪件儿，就有100多件儿。那时候你外公在京城里做官，送回来的喜帐、作批、雨批，都是给宫廷里办绣件的人绣出来的。你要睡着了？没有啊。自打你从上海回来，就打起精神来，总像睡不醒似的。我身体乏，没力气。要不，给你找个先生看看，放放血。我现在好了。结婚总是大事儿的，好在李家哥哥离我们家挺近的，我上了船，1炷香的功夫就可以到他家去看你了。
你知道过去老规矩吗？这女儿出嫁的时候，娘要抱着女儿的脚哭，不愿意让她上轿子。娘，我想去看看她，别告诉爹，有些话我想当面问他。哎呦，亲家母！哎呦，您来了怎么不说一声呢？大小姐也来了。李伯伯好。我们一直在逛布店，就是找不到可心的。他养着要到礼服日来看一看。我知道这不大守规矩，可现在不是前清了，李伯伯，我不会挑这小丫头的理吧？哎，亲家母，看您说了，咱自家姑娘需要，您就不客气了。来，看看。这是越绣，你看上面布满白子图，以后啊您多姿多福啊。您要需要，甭客气，我打发人马上给您送去。我还以为你们真是买布来了。孩子非要见见他李家哥哥，有话要问。你想问什么？妈妈都跟你说什么了？你就走。那已经不重要了。谁说不重要了？你知道吗？我差点死了。现在要死的不是你，是我。等我死了，你就会好过了。我不得不给他先吃上，哪怕他以后他恨我，亲家母不会怪我。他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跟你说什么了？一点规矩都没有，你看什么看？百善孝为先，知道吧？都是你多事，去看，这下好，看出一朵花来。我没想到。没想到什么？女人则进。要是李家不这么干，我还真不敢把女儿嫁给他。你去跟他爸爸女儿说好了，不要想那些没有用的，这桩婚事毁是毁不掉的。老爷，我们的女儿也不能嫁给一个活死人呐。那你让我怎么办？把她送回上海去不成？这个金丸子也不是急不了的，等他们心境稳定下来以后，我们再想其他的办法，好吧？我年轻的时候可是亲眼看过刑场杀革命党，那是手起刀落，一点都不手软。把宝贝女儿看好了，
等他出了嫁以后，我们多给一点陪嫁，不就好了吗？哎，孟先生，爷爷，谢谢孟先生。打扰您了。老头，哎，爷爷，把门看好。是。孟先生，里边请。今天你一个人到我这儿来，我看呐，你是没把自己当回事，也没把孟家当回事吧？孟先生，你说的对。鸦片生意好，国家就不好啊！我的见识不如你。人家都叫你大帅，你是什么帅啊？我是混饭吃的大帅啊！你今天坐到这里，就是上海警卫部的司令来抓人，也要等你把脸刮好了再说啊！他们呐。是不敢进来的。真要出事儿，我也不能住这儿呀。知进不知退，死路一条。郎大哥，怎么是你啊？我老虎。鼻子比狗都灵，你装什么惊奇？郎大哥，这看起来不错嘛，没遭什么大罪。我这次回来，想找几个旧日的弟兄，干点发财的买卖，有没有兴趣？郎大哥，你知道我这人胆小，而且我干的是公差，我怕给你添麻烦。发财谁不想？我到上海不是念佛的。好，这话我爱听。我本来以为旧日的弟兄都觉得我郎套不行了，该投奔谁就投奔谁了。老虎，咱们俩的关系非同一般啊！那是，有好事我都想着你。你不是要给你儿子治病吗？等大家发了财，你可以带他到日本去治，说不定我还给你派条船呢。哎，你做什么饭？晚上老地方见。狼头来干嘛呀？不知道。我看是个榔头啊。
比过去更疯狂。让他在床上睡会儿吧。你把这些钱都拿走吧。夜深了，带孩子走。怎么了？宴无好宴，榔头这口饭，我怕是吃不上了。你怎么这么说？他要干什么？他一定是知道了我放李木华走的事儿。榔头这个人有仇必报，他不会放过我的。这些钱是我这几年攒的，本想给孩子治病，你都拿去了。能治的就给他治病，实在治不了，就把他送到育婴堂。千万别把他扔了，也算是咱们俩这2年的情分吧。你说这些干什么？我跟你一块儿去，他不过就是个下三滥的流氓。你不了解榔头，他要想杀我，不会放过你和孩子的。看到楼下的白家人吗？老虎哥，老虎哥，去吧，我在这等你。兄弟，奔哪儿呀？看着面生啊！知道我在岛上最想吃的是什么吗？阳春面，不要加鳝丝，来点辣椒和雪菜，吃的浑身直冒汗。你干什么？进去，进去。